者庄佩仪综合报道。日本杂志中刊文春去年12月底让读者投票选出最喜爱名人二代，最终由前首相小泉纯一郎次子小泉进次郎夺冠，票数远远超过亚季军的男星佐藤浩市和女星渡边杏。该投票活动为期一个月，有2600位男女选出最喜欢的名人二代。昨天排名结果出炉，近年接前首相父亲小泉纯一郎放从政的小泉进次郎首度称冠，大哥小泉孝太郎也挤进第五名。由于投票期间日本天王木村拓哉和工藤静香15岁的女光希还未宣布当模特儿，但他一入行就备受各界关注，相信下次投票光希肯定榜上有名，更可能威胁到小泉进次郎地位。木村光希一出道来势汹汹，白社二季小泉进次郎在最喜爱名人二代夺冠，白社 EXCITE。